甜甜，甜甜，你在吗？甜甜，甜甜，我知道你不想见我，是我不对。想对你好，想让你开心，但最后总是适得其反，让你一次次伤心。可能是我习惯了吧，总是按照自己觉得对的方式去安排事情，但我却忽略了，那可能不是你喜欢的，是我不好。自从我来了清水村，我特别开心。虽然你老是赶我走，但我又看见你那么鲜活地站在我面前。这是我过去一年做梦都不敢想的，我知足了。可能你早就烦了吧。这次我真的要走了，我就是担心我走了以后没人照顾你。可能我不在你会更开心吧。甜甜，以后我们有缘再见了。要是无缘，你就把我忘了吧。季西，你以为你是谁啊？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啊。好啊，你走吧，是我错了。上次你想走的时候，我就要把你赶走。说实话，我这辈子我再也不想见到你了。你走啊。你的腿，你听我解释这件事儿啊，我这个是那个最新的赛博技术，这都是包在我真腿外边的，这样安上以后跑得特别快。你还骗我！别哭。
什么时候的事儿？是我把一切搞砸了。等天天好一点，我再来。我先走了。我想要站在你身旁，紧靠着你肩膀，我想要守护着你和我的时光。如果可以伪装，伪装我很快乐的模样，说着谎，留住那失落。失了幻想，只是不肯离开是我的倔强。我这一份希望，有微笑绽放，有些话永远不会讲。我想要真行，我知道了，按我之前说的办就行。好，好。我在医院躺了几个月，又复健了大半年，现在好了，健步如飞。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这又不是什么值得说的事儿。再说了，你了解我，我这个人多好面子，那人设立在那儿，那不能轻易的就……我不想道德绑架你，是。我是想我们立刻变得跟从前一样好，但是我想你发自内心的原谅我，而不是同情我。明明腿不好，你干嘛干那么累的活？这点活算什么呀？我复健的时候比这累多了。那个时候一定很痛吧？再也不疼了。一点感觉都没有了。哎呀，你别哭了，这多酷啊，跟钢铁侠一样。哎呀，我这个生活完全能自理啊，不会给你增添负担的。你这说的什么话？我是这个意思吗？那你前几天失约也是因为这个？贾芝有点一味，我去修理了一下。现在好了，跟正常人一样了。你不许再说了，我和你在一起从来就不是因为同情，是因为喜欢你这个人呀。我以前看电视剧经常会有那种什么男主得了绝症，不想告诉女主，只能假装分手的桥段，我看到就觉得，什么呀，编得一点都不好。为什么？你不觉得很虐心啊？这不是吃饱了撑的吗？男主一个人在那边孤单、悲伤、吐血，我觉得完全就是傻。哎呦呦呦！注意文明用语。反正就是自找的。那既然是真爱，两个人为什么不能开诚布公地去讲呢？那就算人家最后选择离开你，那也是不留遗憾。你一个人在那边吐血吐了半天，人家呢也不明所以，那也不开心，两败俱伤，最后只感动了自己，这不搞笑吗？
看来你对电视剧很有意见。我是对你有意见。有意见你还总看电视剧？所以尽管你对我有意见，但你对我还是……你少往自己脸上贴金，你要再这么嬉皮笑脸，我答应你，你要我改的我都会改，你的要求我都会尽力做到，我保证以后不撒谎，不欺骗，不对你有任何隐瞒。还有，你要做什么都要告诉我。好。和你撑着伞，我要亲你了。感觉很温暖。什么？你不是说我做什么都要提前告诉你吗？想着你跑去，抬起头再用力呼吸，哪怕再大风雨，我不会犹豫。风轻轻地吹，雨后的天空，你站在风中看那道彩虹，在我的眼中全部的景色，我多希望画面能被